莲雾保单出炉，台风或低温造成农损可以赔偿，就看农民买不买单。今年天候异常，向来少有灵活的北欧难逃一劫，瑞典请求欧盟协助灭火，菲律宾则是接连大雨水淹家门，慈济志工紧急采购粮食为灾民发放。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7月22号大爱全球新闻，我是陈竹琪。可以说是每个礼拜天气的变化都非常非常的大，今天我们又要带您关心到来看看气象云图了。在台湾的东方海面又出现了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虽然呢它发展成台风的几率并不高，但是因为它的位置啊非常非常接近台湾，尤其明天上午会离台湾陆地非常的近，因此天气变得很不稳定，明天要上班上课了，可是全台各地都有很高的降雨几率。热带性低气压还在台湾附近的情况之下，它的外围环流仍然会造成台湾各地呢天气形态比较不稳定，尤其是在西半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有机会出现短暂阵雨或雷雨，而且呢也不排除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全台各地都要严防大雨，而住在海边的民众呢，更是要注意海边的长浪发生了。像是画面我们看到花莲七星潭，今天是间歇的下着小雨，但是游客还真不少。提醒大家，天气不稳定的时候，还是避免水上活动，特别注意一下，远离风险。好，最近的天气真的是变化多端，一下子酷热难耐，一下子又暴雨倾盆，除了民众的生活很不方便之外呢，更是苦了农民。现在金管会就核准了台湾的第一张莲雾保单，就是保险的意思，只要农民愿意付部分的保费呢，将来不管是台风造成的大风大雨，或者太过低温形成的农损，在莲雾方面都可以获得理赔。只不过现在的症结点就在于呢，虽然政府愿意出一部分的保险费，农民还是有部分的自行负担，就看农民愿不愿意加保了。这几年极端气候频传，让看天吃饭的农民个个说来好心酸。像我们这阵子下一个快一个月的雨了，就剩下两成了，因为我们的木瓜都在树上就都已经水伤了，都坏掉了。台风期间它被风吹得很严重的以后，接下来要接续有那个雨量很大的时候，他的那个农民的农损灾害会最大。不堪损失惨重，农民纷纷改种其他作物，造成莲雾面积只剩下2700公顷左右，骤减近四成。屏东县政府立即一年延役，推出专为莲雾打造的保险单。这个是一个风速跟降雨量的气候指数型的保险，到11级风以上，连续降雨5天有600毫米以上，就启动理赔的机制。而屏东莲雾产季大约在12月到隔年5月，常遇到低温威胁，温度也能以复险方式加保，只要连续8小时低于10度以下，就能达到赔偿门槛。农委会目前提供其他类型保单多有条件限制，理赔不易认定。现在气候型指数保单只要达到天气标准，就能快速赔偿。不过放眼目前农业保险参与人数，依旧不如预期。农民还是很依赖现金救助啊，虽然中央政府有1/3，最高3万块的这个保费的补助，但是农民还是要自己负担保费啊，这个是颠覆过去他们传统的想法啊。去除中央政府与县府补助，农民每公顷恐怕还得再多付2万元以上。投保人数少，保费降不下来，如何提高个人加保意愿，恐怕还有待政府多提供诱因。台视新闻周晨、邓英中台北报道。周末假日专题健康一点通，今天要跟您谈的健康议题是肠胃的胀气。相信很多人都有这样的困扰，如果你是习惯性的胀气者，想必你不敢吃白面包吧，或者是刚出炉的面包，是不是吃了特别容易胀气呢？营养师告诉大家，其实啊，白面包确实比一般的五谷根茎或者杂粮类的面包引起胀气的几率是比较高的。冒着热气的面包香味扑鼻，有时候还没上架包装就被买走。可能上班刚好那个时间，我们刚好出炉，所以他们就不等凉啊，直接都热的就买回去啊。刚出炉这3个字有强大的吸引力。因为比较香，然后因为刚出炉的时候那个面包的口感真的是比放隔天之后还是有一点差了。因为口感比较好。对，然后味道也觉得比较美味一点。
网络流传刚出炉的面包存在许多二氧化碳，吃了会胃胀气，甚至担心酵母会在肠胃道发酵，胃食道逆流。这种说法并不可信。其实在面包烘焙过程当中，高温已经会把它杀灭。酵母能够让面团发酵产生二氧化碳，资深烘焙达人示范，透过滚圆、切割、整理、翻面等步骤，排气再生成2到3次，增加筋性，在内部产生支撑力。一般来说，二氧化碳在面包出炉时几乎已经消失，酵母在60度以上的环境就会失去活性。它很怕冷，也怕热。如果说你温度给它太低，我今天给它是2度、3度，那基本上它会冷死，没有办法作用。那你给它大概60、70度的热水给它，它会被你的热水给高温杀死。吃面包要当心的是热量地雷，甜口味高热量排行榜，奶酥、菠萝和丹麦面包都榜上有名。尤其像丹麦，它是面团包油，面团本身已经有油了，它在包油，所以说它的热量会特别的高。像奶酥馅的话，因为它还是含有大量的油脂，然后又有大量的糖，再加上奶粉，比较属于全谷糖类的未精制的面包，是对身体比较好的。还有夜市面包琳琅满目，可能添加人工香精吸引顾客，发酵时间拉更长，体积膨胀，虽然有助卖相，相对也容易产生些许的酸味。面包百百种，想要吃的健康，消费者选购时得要多花心思。暑假期间，您的孩子是否整天手机不离手呢？不论是讲电话或者经常滑呀滑的，其实呢，手机释放出微弱的电磁波，都可能会对于身体健康造成负担。现在有欧洲的一项研究就显示了，青少年如果长期使用手机的话，他对于图像的记忆会变得比较差。用手机玩手游、传讯息已经是年轻人习以为常的事情，再加上暑假到了，手机一拿，电话更是讲个不停。常常透过 LINE 就是打电话这样子。大家讲一次都在。不，有时候长可以到半个小时。如果你也是一下子就讲30分钟，还欲罢不能，恐怕得注意。瑞士有一项最新研究，汇聚了700多名青少年观察1年时间，发现常常拿手机讲电话的青少年，跟使用手机上网玩游戏的人相比，图像记忆的功能较弱。原因在于长时间使用手持通话，会增加射频电磁场的暴露，也就是电磁波的影响。有影响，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严重。原因是说，像他的图像记忆满分可能是13分，但是呢，他的减少可能只减少0.4、0.5分。从这个研究里面，它的影响是小的。虽然电磁波对于脑部发展没有研究证实有直接影响，不过医师表示，青少年对于手机的依赖性高，再加上生活习惯，也会间接导致记忆力下降。回推来看的话，长期用手机的人，可能他整个生活很忙啊，情绪啊，吼，还有说本身来讲，他协调力会变差，所以变成说注意力不集中，产生视觉空间、生活上的那个功能有稍微下降。民众如果想长时间讲电话，建议可以用扩音或是戴耳机取代手持听筒，就能把脑部面临的潜在风险降到最低。大爱新闻吕思炫、李明华台北报道。好，接下来这位阿嬷则是记忆力非常好了，她呢歌词歌谱通通记在她的脑海里，因为身体很硬朗，加上也有乐器的专长，所以她每个礼拜都到长照安养中心去当志工，丝毫看不出来老人家已经94岁了。94岁的志工阿嬷弹琴教唱日文歌，大家跟着拍手或哼唱，气氛欢乐，也勾起儿时记忆。卡扎做囡仔做一出热情。阿妹卡好西卡索拉雅鲁罗。锦城崔阿妈曾经在小学任教40多年，喜欢唱歌，歌词旋律都记在脑海里，完全不用看谱。孙子在长照机构上班，他主动提议想来当志工。最简单的，好像宝宝宝，他的宝宝，我们这样简单的表演给他们做。发音练习，当时的确还蛮讶异，我想说阿妈自己都顾不好自己的，怎么有办法来教人家？可是阿妈同给我这个 idea 之后，她自己也去找了书，然后找了一些 material。虽然每周只上一次课，阿妈仍然用心准备。她的养生方法朴实简单，吃的清淡，常喝白开水，有空就散步。早上早起来。啊，走一走啊，
手要动，因为我每天一定要写毛笔，毛笔啊，所以我的手都很那个灵活。阿嬷兴趣多元，会弹琴，会写书法，也愿意花时间关怀其他长者，鼓励他们打开心门，快乐生活。大爱新闻郭玲、郭继宗南投报道。看看接下来还有哪些新闻重点。都说今年的极端气候是越来越明显了，可以说是干旱、林火、洪涝是不断的接连发生。我们来看两个水汽的部分造成了灾情。首先看到的是越南，还记得吗？山神台风它的云系可以说是嚣嚣涨涨，到现在为止还在威胁着越南的北部，而且为当地造成了洪水灾情。至于安比台风，今年第十号台风，则是今天中午的时候已经登陆上海了。特别的是呢，这是上海地区30年来第一次有台风登陆，当局不敢掉以轻心，撤离了30多万人。强风吹，大浪扑上防波堤。今年第十号台风安比，星期天中午12:30，从中国大陆上海市崇明岛沿海登陆，中心最大风力达10级，是30年来第一次有台风向西行，直接从上海登陆。新华社报道，安比台风结构成空心状，强度不强，但仍会带来惊人雨量。沿海地区做好准备，上海、江苏省和浙江省共撤离387000人。上海虹桥和浦东机场星期天共有超过520架航班停止起降。另外来看到第九号台风山神，上周三登陆海南岛，没有带来严重灾情，没想到后来再登陆越南北部，减弱为热带低压后却酿成重灾，洪水土石流造成超过30人死亡。安沛省、老街省和福寿省灾情严重，泥水滚滚，小镇内水淹半个人高。民众把摩托车推到竹筏上，用人工方式划船到安全的地方。偏乡地区洪水快把香蕉树灭顶，超过5000栋房屋受损，82000公顷农作泡水，10000多头牲畜淹死，经济损失惊人。坏消息是，山神恐怕复活，残留云系和海南岛上空的热带低气压结合正在增强，推估未来路线呈 U 字形，将二次登陆海南岛。大爱新闻刘仁豪编译。有些地方则是盼雨，雨却不来。这就是在英国，今年的降雨量创下50年来的最低点，现在正面临半个世纪以来最干燥的情况。当然，农作的损失是相当严重。而德国呢，现在7月份了，高温应该在24度左右，今年一口气飙升了7到10度，不止中暑的人增加了，小动物也热到受不了。小朋友全身埋进喷水池不想出来，德国南部热浪发威，七月平均高温24度的慕尼黑已经飙破30度。Die Temperatur nächste Woche eigentlich dann vor allem zur Mitte hin weiterhin verbreitet heiße Temperaturen mit auch wieder zu erwartenden Höchstwerten so zwischen 30 und etwa 34 Grad。德国发高烧，小小身躯的野生松鼠耐不住高温，送医治疗。Und jetzt haben wir noch das Problem, dass es eben sehr lange schon sehr heiß ist und die Hörnchen brauchen einfach Wasser, genau wie viele andere Wildtiere müssen die ganz viel trinken. 德国气象单位表示，高温干燥的天气持续到8月，只有南部和西南部山区周日有机会降雨。昔日绿油油的草地，如今一片枯黄。同样受到热浪席卷的英国，降雨量创50年新低。Only 47 millimeters of rain across the whole of the UK averaged out, and that happens to be the driest if we go back for 50 years. So the driest. 英国科学家指出，气温居高不下、雨量稀薄的状况已经成为欧洲典型的夏季气候。大爱新闻周博宪编译。不论是干燥也好，高温也好，都会让森林大火发生的几率大幅增加。接着我们看到的是欧洲，欧洲其实是比较少发生林火的地区，但是今年呢，火却烧得特别旺。像是希腊，纬度是比较低的，可是呢，希腊今年的森林大火呢，烧毁了很多高经济价值的作物，那就是希腊的橄榄，恐怕会影响年出口量跟年产值。至于瑞典，是更不常发生森林大火的，所以
大火一烧呢，瑞典几乎束手无策，在第一时间就向欧盟请求援助。远方的山头冒出熊熊火光，浓烟遮蔽整片天空，天气炎热干燥，瑞典中部山区的林火面积不断扩大，每分钟蔓延10平方公尺，2500公顷森林地付之一炬。政府呼吁火场附近的民众赶紧撤离。事实上，瑞典每年约有2000公顷土地受到林火威胁，但今年高温期特别长，威胁面积暴增到20000公顷。瑞典政府向欧盟请求紧急协助，挪威和意大利已经出动消防飞机协助灭火。来到希腊南部的克里特岛，过去一周林火灾情不断，橄榄树被熏得一片枯黄，不能生产果实。还有一家农场的1100棵橄榄树，短短10小时全被大火烧成干柴。农民损失惨重，想恢复到之前的产量，还得花15年。大爱新闻周博宪编译。天灾发生，人们几乎是束手无策，尤其是基础设施比较落后的地方、贫富悬殊严重的地方，灾难来临时，百姓更是不知所措。我们看到的是菲律宾，这一回在圣马雕还有玛丽景纳，因为接连的暴雨，所以呢，民众面临的灾情是一波又一波的淹水，好几个星期了，不断的重复上演。没有办法的人只好住到收容中心，而在菲律宾的慈济志工呢，则是紧急采购了物资和干粮，也为受灾民众烹煮热食。22号一场大雨，圣马雕镇及玛丽景纳市水淹及膝，慈济职工加快脚步前往卖场采购物资，到收容中心发放。就在前几天，18号，受到热带风暴亨利带来的暴雨影响，圣马雕的低洼地区严重淹水。志工前往当地最大的收容中心，关怀253户流离失所的居民。Kasi bumagyo sa amin, bumapaw na yung ilog, kaya kami napapunta dito. Eh kung hindi naman bumapaw yun, hindi ako pupunta dito kasi mga bata madudulas. Napakahirap dito, malamig. Nasagasaan pa ng motor paglipat namin. Handa lang kami tutangsan ng tao. Pagkain lang yung sopa. Taka yung tinapay naman, mawan ng family. Kaya isang pack ng tinapay. Yung sa loob ng pack, meron na 6 man, meron ng siyang. Tapos ang family, marami tao, 2 pack ng pinigay.水患这段期间，来自台湾慈济大学的学生正在菲律宾人文交流，跟着当地志工前往收容中心。年轻人的热情带来风雨生信心，不畏困难的动力。Napakagandang pagmasan kanina noong nagkaroon ng interaction ang mga estudyante ng Taiwan at ng mga estudyante mag-aaral dito sa ating paaralan. Bilang isang guro, nakaramdam po ako ng wala po palang limitation.风灾侵袭甚源，2009年凯沙纳风灾，圣马雕镇和玛丽景纳市也是重灾区。这次大雨酿灾，志工闻讯一如既往尽速来到灾区，让栖身收容中心的居民暖了身心。大爱新闻乔纳斯罗登菲律宾报道。时序虽然还是盛夏，大家觉得热乎乎的，可是呢，在中国大陆各省各市的慈济志工已经开始为隆冬的发放做准备了。志工的第一步骤是要走进家家户户，了解他们的需求。今天的画面我们看到来自山东的临沂市，在这里的志工呢，走进家门也带来了温暖。距离岁末的冬令发放还有好几个月的时间，但山东慈济志工已启动贫户出访工作。今年家访的地点是临沂市的临港区，一路都有当地民政局领导陪同。我们看到慈济的志工，东远万里来到我们这里，在这里冒着酷暑，汗流浃背，把这些这个受救助的群众当成家庭，当成家人一样这么爱护。这种大爱之心，比起在实际之中，我们做这些是微不足道的。农村里独居长辈多，75岁的夏兆清患有严重眼疾，几乎完全看不到。志工陪着他画画家常，也送上点心和祝福。我觉得应该是
带身边的这些家里的孩子或身边的一些年轻人来走入这个访视的活动，真的是让他们见这些苦，才能知道惜福。79岁的藏传英，大小便失禁，瘫痪在床，照顾他的儿子身体也有残疾。志工一进门就看见了老人家的需要，将他当作自家长辈对待。那个老人，我就一进去，我都忘了什么了。我一看他，那个老人躺在那个床上，而且一股味儿哈，哎呀，就我当时真的就那心里头就特别特别难受，就拿着剪刀就给他剪剪指甲。老人真的需要爱，就是说是我们每做一点点，老人真的都体会到了。见苦知福，体会深的还有李家这三胞胎姐妹，用相机的镜头记录下每个感动的瞬间。就拍下来，就是不只是用照相机吧，也是用自己的心灵把这些就是苦相嘛记在心里，就是往后也是要福慧双修嘛。冬天还没有到来，志工先把爱送进每个困难家庭，心暖了，家也就不冷了。大爱新闻之声美志工山东报道。至于在墨西哥呢，现在就怕冬天到来了，因为从去年919地震发生之后呢，很多受灾民众到现在还住在帐篷里，可想而知生活相当困难，大部分的老百姓得自己想办法重建家园。在这样的过程中，却看到了墨西哥人勇敢乐观的天性，还有面对困难的强韧生命力。Viviendo de las casitas de campaña, que está aquí una y aquí de este lado está la otra. Aquí metí una camita que también nos donaron. Y donde llenamos para bañarse uno y ya para acá está el baño. Entra el airecito y pues sopla y hace mucho frío. Lo que procuramos más son los niños para que no amanezcan mal, incómodos y vayan a la escuela contentos y así pues. Gracias a Dios, las personas honestas nos ayudaron sin conocernos y sin conocerlas pues. Sí nos dieron una ayuda a cada quien por familia, porque a ella le dieron una ayuda para su familia, a mí una para la mía, mi papá recibió una para la de él. Pues ahorita estoy poniendo el blog aquí en la casa y ya acabé de amarrar las cadenas. Lo que he aprendido que pues la ayuda de que nos dieron es una ayudota y es una alegría para nosotros pues que nos hayan ayudado. Todo se quedó enterrado y pues no rescatamos nada. Lo que compré con la tarjeta fueron dos cómodas y una estufa de mesa. Así como a mí me ayudaron, pues ahora sí que ayudarlas, darse la mano uno con otro, porque así como hubo personas que a mí sin conocerme me ayudaron, en la Fundación Suchi.学校盖到了一半，却因为经费欠缺而盖不下去了，该怎么办呢？这是在瓜地马拉的东方小学面临到了这样的困境。慈济志工因为长期跟学校互动，知道了之后赶紧接手援建，也用祭司语跟学校里的孩子们互动。教室里聚集的都是5、6年级的小学生。慈济志工希望孩子们将来毕业都能不忘以祭司语为做人做事的座右铭。东方小学一度因为缺乏经费荒置2年，志工勘察评估援建教室，也长期在学校教导祭司语。
歌词传达欲望少一点，快乐会多一些。师长和志工的言教身教，直接影响幼小心灵。大爱新闻，这是美志工吴慈田、庄素欣，瓜地马拉报道。大爱电视台的观众是在全球各地的，但是您是否真的来参观过电视台，了解电视台的运作呢？今天有一群来自于高雄的大爱之友，300多人回到大爱台来参观。一大早，大家以欢喜的心情，抱着回娘家的感觉，来到这里了解电视台的一日运作。溶洞都已观测到2米高的长廊。看不到的。那刚刚自己上场表现？给自己打了85分而已。所以你刚是播气下？对，我刚刚播气下，就是感觉说口条真的很重要。欢迎大家收看《大爱全球新闻》，我是主播张建全。即兴台语播报，素人表现下下叫，清晰口条，完全仰赖秘密武器读稿机，全程初体验，直接连线另一棚的观众。先交给阿明。电视节目制作背后不为人知的专业，拍摄菩提禅心用上虚拟实境技术，新鲜有趣程度，长者们化身演员不亦乐乎。高龄80岁的张奶奶，自身环保志工，尽管身体不便，也带着孙子一起来护持大爱电视。通常都是不是在讲话，还有健康的那些东西啊。当然无闲，爱就创一天安尼来，甲阮看看，甲阮讲。就感动的。嗯，啊，阮就是有安尼，我个做，在做很久，我安尼个做十五年安尼。香蕉一根根擦拭干净，摆盘更不马虎。感恩南部北上的乡亲们护持清流的心，彼此紧紧相系。戴雄校史解寻好台北报道。暑假期间，您的孩子都作何安排呢？来看这群孩子跟着自己的爸爸妈妈或长辈出门做志工，举凡是打扫家里资源回收，甚至刷油漆，通通要做。对他们来说，这个暑假不空过，也上了有意义的一堂课。杂乱的屋内，东西堆了满地，还有后方山坡流进来的泥水，因为漏水潮湿，墙壁也发霉剥落。行善团志工进行大扫除。各就各位。要升上小学6年级的徐小弟，正值暑假，跟奶奶、爸爸来为弱势付出。刷油漆，整理垃圾，可以帮助别人，很快乐。平常在家比较不会再主动打扫，啊，来这里会帮忙这样。徐奶奶67岁了。打扫起来身手灵活，还好啦，还好，因为我们都习惯了。还有读高二的朱佳怡同学，也是跟着爸妈做志工，经常到弱势户家中打扫。实地过来这里，然后就是最深层，直接看到他的生活，他的样貌，然后你可以直接当下马上就可以帮助他，然后改变他的生活。有年轻人，也有80岁长者，母女党一起来。一挂碗底啊，撸一挂别行安尼出来，来做做工较快乐。我刚好也是退休了，啊，退休有时间可以做来做这个区块。这房子是一位20多岁有精神障碍的林小姐独居，平时脏乱不堪。其他环境比较不会整理，那我们行善团就出动这些志工哦，来帮他做整理。行善团志工不但清扫油漆，也送来家具跟食物。虽然有些辛苦，但不管大人或年轻学子，都感受到帮助人的快乐。大爱新闻张国丹、蔡玉凯台中报道。精神障碍的患者最重要的两件事，第一就是定期的服药跟治疗，第二则是亲朋好友的鼓励和陪伴。但您认识这位阿胜，他就患有思觉失调症，也就是我们以前所说的精神疾患。可是呢，他在就业服务员的帮助之下，加上自己稳定用药，不但找到了一个正职的工作，最大的梦想是把赚来的薪水用来孝顺妈妈。40岁的阿胜陆战队退伍，总是用国军精神在做打扫工作。但那退伍后，因头部外伤引发思觉失调，病情虽控制，4年前却常严重下巴脱臼。又很难过，很想工作，可是就没办法，对，被那个病魔缠住了。
当时频频住院找病因，被迫换工作，还导致他的下巴变形，外貌都改变，最后才发现是精神科药物引发的罕见副作用。换药之后终于能稳定工作，很高兴。为什么？给妈妈老师把我拉起来了，应该这样讲。因为我以前都住院啊，没有在外面就没有跟他接触啊。一路协助阿胜的就业服务员，最感动的是他赚的钱除了生活开支，只花在带妈妈出国旅游。105年工作到现在2年多，他已经出国4次了。真的真的，我就蛮感动，是因为他真的做到了用旅游犒赏辛苦的母亲。孝顺的阿胜去年晋升为大企业的正式员工，稳定的工作让老妈妈也不用再担心。大爱新闻陈真陈立伟高雄报道。英国王位的第三顺位继承人可是他，乔治王子，他今年是5岁生日了。英国乔治王子5岁了，不变的是他让人融化的纯真笑容。英国王室在脸书上公开这张照片，同时也抛出剑桥公爵夫妇凯特与威廉首次和3名子女同框的照片，一家幸福的模样令人称羡。时间回到5年前这一天，王室大喜之日。乔治王子排在祖父查尔斯和父亲威廉之后，是王室第三顺位继承人。向来害羞的他，继承母亲出身平民的色彩，更多了点亲切与天真。大爱新闻刘仁豪编译。快时尚产业讲究的就是要快，但是不管用手工制造或者机械生产，做一件衣服要多久时间呢？将来恐怕更短了，因为现在呢可以用 3D 列印把衣服大量的印出来。快时尚当道的现代，人们买衣服的速度比买书还要快，不仅考验消费者的荷包，也考验成衣厂的制造速度。一件牛仔裤要褪色感，还要破好几个洞，工人每天用像磨手皮的方式做出效果。不过这样的速度还不够快， 3D 镭射的科技能帮上大忙。So by changing to this new digital platform, we're actually able to dramatically reduce our time to market, meaning that we can get our products in front of the consumer at the right time. 原本需要20-30分钟的时间，现在90秒的功夫就能完成，而且从一开始的设计就能减少时间和资源。荧幕上这里点两下加深颜色，那里点两下出现褪色效果，破洞还有好几种破法。喜欢这个就拉过去，放上去不适合，随时可以换掉。If you think about creating product in 3D, where you could actually essentially create an entire collection before you even cut one garment.不止从设计到生产能借助 3D 之力，连同 model 走秀时布料会产生什么样的效果也能在电脑上呈现。再看到这双雨鞋，先用 3D 软体画好后放上网路，还能模拟情境，客人看到喜欢下单后再生产出货，大大降低库存和滞销问题。虽然科技让快时尚更快更便利，身为消费者却要更当心，购买前先想想是需要还是想要，不要沦为科技蓬勃发展下的奴隶。大爱新闻黄静婷编译。喜欢养宠物的人，全球各地其实都在推广一个观念，那就是用领养来取代购买。在英国更是耗费10年时间推动一项法案，最近终于通过了，那就是禁止贩售宠物。而且呢，这个法案的一个推动大使就是一只繁殖场养出来的小狗。沉静温和，活泼好动，曾经被当成赚钱的生产线，前半生不断交配生育，脱离魔掌后亲上火线，要你我一起终结繁殖场冰冷无情的世界。
亲吻着，拥抱着，过去没给的爱一次次的补上。When I adopted her, I decided to set up a Facebook page for her, and it kind of just snowballed, and more people joined.繁殖场小狗声声哀嚎，生养育的过程就像笼子里的环境一样不堪入目。She was about a year old. She'd already had a litter of puppies. She was very emaciated when we got her. Very bad skin. Hair hadn't grown. She hadn't got her feathers that most cocker spaniels have. 没日没夜的生产工具，产下畸形残障的狗儿，卖不出去的下场，让人不敢想象。更需要你我的力量。We put old English sheepdog. He came from a puppy farm. Couldn't be sold because he had hip and elbow dysplasia and his left wrist, the bones in it aren't right. 茉莉和鲁伯特是冰山一角，兽医处理多如繁星的经验，凄惨已经不足以形容，繁殖场几乎等同刑场。For medical diseases like the famous parvovirus, a really, really contagious virus that tears through the intestines of puppies. 兽医滔滔不绝，一口气说不完繁殖场狗儿们究竟身心承受多大的凌虐。繁殖犬露西被领养之后，化身大使，争取露西法立案，禁止宠物店及其他第三方交易贩售小狗。英格兰预计十月通过，2019年生效。大爱新闻许淑妹编译。经典杂志走过20年的岁月，20周年庆，大爱新闻也推出了《壮游20》的系列报道，明天开始播出，带大家先睹为快。那我们是在着台湾的需求去采集的一个重点，就台湾缺什么，我们看到什么来做报道。还有很多的图片都是当时的图片，非常珍贵。天气方面提醒大家要注意的就是台湾的东方海面这个热带性的低气压，它到底会不会发展成台风？未来一周对台湾的天气影响又是什么呢？时间交给我们的气象团队。大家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目前大家最关注的应该就是在我们台湾东方海面了，这个很近的热带性低气压啊，因为它的这个环流目前还在持续的这个重整了啊，这个增强当中啊，所以呢它还是不排除有增强成为轻度台风的可能性，而且因为跟我们台湾的距离很近哦啊，所以呢有可能一旦成为这个轻度台风之后，气象局马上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所以提醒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那么它到底有没有机会增强成为轻度台风？其实目前看起来虽然结构还不是很完整，中心还比较难去定位啊，但是因为它的底层结构是比较好一点，再加上说它的垂直风切比较小，以及它目前正行进我们台湾东方啊比较温暖的这个海面啊，所以呢还是有一些条件是有机会让它促成啊形成一个轻度台风，所以提醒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除了这个热带性低气压之外，目前整个西太平洋还有另外的三个热带性低气压以及一个台风啊，那么这个台风呢就是安比台风，那么目前呢已经登陆了这个长江口，正持续的往北边移动，对我们台湾的影响是比较小。要特别注意的是啊，目前在海南岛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它是之前的这个山神台风后来减弱之后形成的热带性低气压，跟我们台湾也是有点近哦，但是它预估未来的移动方向可能是会朝这个东北方向之后的往北边
朝北边来移动，可能会登陆广东。目前看起来应该也不至于直接影响到我们台湾，但是因为距离比较近，如果有些变数的话，所以提醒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另外的话呢，另外的两个热带性地下，一个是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上的这个热带性地下，以及再往东边还有另外一个热带性地下。那么要特别注意的是在菲律宾东方的这一个热带性地下啊，一方面是因为它的导引气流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未来虽然会逐渐的往北边移动啊，会可能会朝冲绳的这个方向来移动，但是因为它的导引气流比较不明显，而且变数啊也会比较大一点，所以还是要特别的关注。如果说未来几天之后逐渐北上之后，会不会朝我们台湾靠近一点啊？这可能都要特别的关注。那么再往东边的这个呢，也是往北边移动，预计是会往这个日本的东方海面来移动。所以呢，目前看起来整个西太平洋这附近哦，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台湾其实是环伺在一个很大的低压带里面，所以相对来说天气就会比较不稳定啊，加上又有一些这个偏西南风带来比较暖湿的空气，所以就会比较容易有一些午后的这个热对流。那么预计今天跟明天的天气还是持续的受到这个热带性地下以及偏西南风还有相对比较低压的环境的影响，所以大家可以感受得到这个天气是比较不稳定的，有点时晴时雨的情况，而且一旦下雨的话，这个雨势都还不小，而且午后热对流也会发展的蛮旺盛，所以提醒大家啊，明天也还是会是类似像这样子的天气，要特别的注意。那么来看一下未来几天比较容易下雨的地方，在礼拜一的时候是比较明显、比较清楚，在比较山区附近呢，可能会有这个发展啊比较旺盛的这个热带性的这个午后的热对流。另外，山区的降雨几率都会比较高一点。平地的话呢，也都会有局部零星短暂阵雨的机会。另外，礼拜二、礼拜三到礼拜四的话呢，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台湾附近可能都不会有持续比较久的这个雨势，范围也都不会太大，但是可以看到，可能都会有局部的这个阵雨，而且雨势呢，可能在下的时候呢，这个瞬间的雨势都会还蛮不小的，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的注意哦。在未来的这个礼拜，我们台湾相对来说气压是比较偏低，这个天气呢也是相对来说是比较不稳定，比较容易有午后热对流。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晚上各地的天气，其实很多地方降雨几率都还是比较偏高，包含在我们中南部、北部跟东北部都是降雨几率比较偏高一些。那么在明天的话呢，各地天气还是跟今天比较类似啊，有的时候呢会可以看到阳光，有的时候呢又是比较容易下雨的，可以看到，尤其在中午过后。是比较容易有这个午后热对流，可以看到这个天空很快就会变成比较灰暗，是比较容易有这个下雨的一个情况。那么来看一下，在气温的话呢，低温大概是25到27度，高温还是可以来到32到34、35度左右，所以天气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炎热一些，但是还是有点时晴时雨的这个情况哦。所以最后提醒大家啊，热带性地下目前还是很接近我们台湾，一旦成台的话，可能随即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那么这两天山区容易有比较大的这个雨势，平地也会有这个阵雨。另外要特别注意的是，沿海地区的风浪会比较大，最主要是受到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的影响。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我们来看详细的天气数据。北非利比亚重新开启了油港，让国际原油的供应相当稳定，所以呢，原油价格持续下滑。台湾中油也就宣布了，从明天凌晨0点开始呢，国内汽柴油价格，汽油每公升下降4毛钱，而柴油呢每公升是下降5毛钱，所以明天开始加油会变得比较便宜。生活讯息提供给大家。以上就是今天的大爱全球新闻，感恩您的收看，祝福您平安顺心。Thank you.